陆志林，说，老板知道我的女朋友找过我们。你不用担心了，我会好好照顾伯母的。你放心，我会等你出来的。挂掉电话后，曹媛媛并没有放松警惕，质问古仔一个犯人为什么会有手机。捡的。干什么呢？为什么会有部电话？谁给你的？捡的。看来曹媛媛相信了古仔的说辞，还警告他，新人不懂规矩乱捡东西是会被处罚的。其实，自从前几天古仔替曹媛媛挡刀，成功加入曹媛媛阵营后，这样的试探就时有发生。